有的人可能不认识，我就是那个刚子他老舅啊。今天又到这儿来串门了，先跟大伙打个招呼，大家好。哎呀，老伴儿啊，你跟谁打招呼啊？街坊邻居们呢，赶紧问声好啊。哎呀妈呀，大梅呀，燕儿，哎呀，你们好哈，哎，是是是，快走吧！啊，大哥大嫂等着我们呢。哦，对对对，一会儿再聊，一会儿再聊啊、哦哎！哎呀，哎，老范呢？这家伙怎么已经在大门口的了呢？谁知道？大哥大嫂，你来啦！哎呦，我说他老舅啊！哎，你说这学跳舞吧，我应该主动上你家。你说你这还登门授课来了，多不好意思呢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你看我们俩没？推门不就进来了吗？金珠啊，上门教你们舞蹈，我呢负责给你们调试音调。你们闲聊着，我找一找这曲子啊。太好了，看见没？他老舅不愧是个老师啊，曲不离手。哎呀，啥是曲不离手啊？现在是不敢离手啊？为啥呢？跟你们说啊，上个月他跟秧歌队抢广场舞的地盘儿、比谁跳得好，地盘归谁。结果对方扮成二老蒯跟他斗舞。他大声一想，哟，二老蒯小样，我要不放大招，我赢不了你呀、说来也神奇了当时不知道他哪来的那么大劲儿，一通翻跟头啊，是啊，咔，脑袋摔地上了。哎呀妈呀，摔啥样啊？没啥大事儿啊，那行，就是摔失忆了。说啥呢？什么失忆了？什么失忆了？我哪失忆了？你看看我不挺好的？别听他瞎白活。哎呀，这不挺好的吗？挺好的啊！他现在呀、都不记得以前的事儿了啊！看见没？现在只要他听这首音乐他就跟正常人一样。只要把这首音乐一停他就谁也不认识了。另外跟你说啊，看见没？我身上系着红绸子也是他的记忆的开关。我要不系着红绸子他就不认识我。连你都不认识。现在谁要系上这红绸子，他就认为谁是他媳妇儿了。那我要系上呢？你就别想那美事了，男女他还是分得清的。咱们跳舞去吧。他老舅啊，你在家好好休息。好，我跳舞去了。干嘛呢？好好跳啊！走了，一定要保辉呀！哎呀，没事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跳完了之后回来咱们切磋啊。还不放心？这曲子多好。静爷，静爷，哎呀，小倩来了，怎么样？哎呀，大爷，停啊！哎，我说小倩儿啊，你这打扮怎么有点像那个秧歌队的二老蒯呢？对呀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见着二老蒯，我就莫名的冲动，我就想跟他斗舞，我就想跟他抢地盘儿。这爷啊，地盘都是你的，不用抢啊。我穿成这身啊，是为了和范奶奶学习秧歌，锻炼身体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你不早说呀，学秧歌别到这儿来呀。你奶奶和你爷爷都已经跟金珠去学舞蹈去了，你赶紧去追他们去。你说这仨人有正事儿没？音响忘带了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说你跳舞没有音乐哪行啊？来拿音响的啊！对对对，赶紧给他们送去。好嘞，那我走了。好嘞，哎呀，站住！好啊，你个二老蒯，你给我过来！咋的？抢地盘抢到这儿来了？你把音响给我放下！抢不过地盘，你想拿我的音响啊？门儿都没有！我告诉你，现在我就给你放大招，我现在学会抢地盘的高手了，我会翻跟头。舅爷，舅爷，你等会儿再翻，你为啥翻跟头啊？翻跟头你不知道吗？就为了跟你抢地盘，咋的？你不信呢？不信我就给你翻，你肯定输定了。舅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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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好了，
我是王小倩啊，不是二老款。呸，胡说八道，你就是二老款。我今天跟你就斗定了，赶紧放音乐，咱俩比试比试看谁厉害。来啊，哎呀，小倩啊，你干啥呀？问你话呢，小倩啊，你干啥呀？你给我问懵了啊！我干啥来了？哎呀，我说小倩啊，你这记性咋还不如我呢？啊、你刚才一进门不是说了吗？给他们仨来拿音响来了吗？啊，对对对，你咋还忘了呢？对，赶紧送去，别让人家等着急了。那个，我能拿走了？肯定可以啊。那我走了，你别翻跟头了啊！翻啥跟头？我多大岁数？我有病吧？我翻跟头？我走了啊！快点，站住！过来！好你个二老款呀，你这是声东击西呀！你把音箱给我放下。不是，我今天要跟你比试比试。舅爷，等会儿，你什么情况啊？咱不带这么玩的，行不行啊？谁跟你玩呢？你有资格跟我玩吗？二老款，今天我要跟你斗武。舅爷，哎呀，我说命硬啊！你瞅好了，我是王小倩，不是二老款。不对，你就是二老款，我今天我要踹死你！舅爷呀！唐老舅，给我的妈！哎呀，唐老舅，这是咋的了呀？误会了，这孩子不是别人，这是隔壁老王的孙子。嗯，我不管他是谁孙子，反正不是我孙子。好啊，你这个胖子，啊，我现在明白了，二老款你一个人抢地盘抢不过我，你搬救兵来了，你搬来这个人我认识。认识我，他是我儿子的同学，对不对？俩人想跟我斗啊，没门！我现在就要给你们发！哎，别，主持人啊，对，我想起来，得失忆症，放音乐，快点，放音乐，快点，放，你快点！没电了！哎呀，我的妈！你这样，你替我顶住他，我去找你米奶奶想办法，快，顶住啊！顶住！舅爷呀，站住！我还走不了了。好你个胖子，啊，抢过地盘你就想开溜啊，门儿都没有，必须翻。我不过告诉你啊，你要小心点，别把你一肚子荤油你翻出来。舅爷，斗舞，对，斗舞，爷爷，斗，哒啷哒哒啦哒滴哒哒哒哒啦哒一滴一滴。你这个骗子，你哪来的鬼哭狼嚎的调？这个我根本就不清楚。我要来了，来了，媳妇来了，让你媳妇跟你说说他是谁。老伴儿，呸，他才不是我媳妇呢，我媳妇能长这么磕碜呢？老伴，我是你媳妇。别骗我，你是他媳妇儿。我告诉你，我认识我媳妇儿，最大的特点知道是啥吗？我媳妇儿腰里永远有个红绸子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可回来了！哎呦，这才是我媳妇儿呢！我跟你说，媳妇儿啊，他们仨人欺负我到我们这儿来抢地盘啊，你得给我说主啊！哎呀妈呀，老范呐，这啥情况？我跟你说，他老舅。我替你得失忆症都行，但是坏媳妇儿我不干。这事儿都怨我。刚才我叫他跳舞的时候，把绸子给他系上了。哎呦我，那个我是你媳妇儿，我赶紧给他解释来。哎呦我，干啥？帮你找媳妇儿呢。媳妇儿找媳妇儿，我媳妇儿就在这儿，你找我。我媳妇儿在这儿。不是，我起来，你我起来，我起来呢。朋友，哎呀，怎么了？音乐。没电了。哎呦，手机没电了。等会儿，快点。老伴儿，快点。
哎呀，哎呀，这曲子咋这么熟呢？师傅啊，哎，行了。哎呀妈，我咋要翻跟头呢？别、哎，这多好！哎呀，我要，哎呀，行。哎呀，你是王小倩吧？我是还不是啊？哎呀，你是我老伴儿吧？因为我是老伴儿。哎呀妈呀，老伴大哥米大嫂子，哎，我怎么到你家来了呢？想起来了，想起啥了？我好像跟二老蒯斗舞的时候，我啪一个个大空翻，唰360就翻转，啪我脑袋就磕地上了。磕地上之后的事我就记不清楚了。想起来了，哎呀，他老舅啊，你可下恢复记忆了。哎呀，他老舅啊，哎呀，我老伴儿啊，我都哎呀，王小倩啊，太谢谢你了，用这种办法让他恢复记忆了。舅奶呀，谢我干啥呀？见着困难谁都得帮一帮，只要人人都献出一点爱，这个世界就会充满美好的明天。哎呀，王小倩，这话能从你嘴里出来，你令我刮目相看。歌词儿，歌词儿。他老舅啊，哎，咱们都这把年纪了，是吧？你说还争啥，还比啥，是不？那咱们大家只要在一起，都是缘分呐。你说你为了争名夺利，脑袋都磕得有病了，这犯得上吗？哎呀，老伴儿，大嫂说的真对、啊，就是。你说咱跳广场舞为啥？就是为了开心快乐，锻炼身体。对呀、啊。你斗啥气儿啊？是抢啥地盘啊？我现在向你们保证，下回二老拐再来，咱不跟他抢地盘，咱欢迎他加入到我们的队伍，咱们手拉手一起跳啊！对，大家高高兴兴，和和睦睦，比什么都强。要善待身边每一个人，对，因为我们大家都有爱心。